哎呦我的妈！来呀，静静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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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老师啊，你告诉老爷哪个是100的？老师，四哥，老师，哎，你告诉老爷哪个是100的？你哪个是100？他俩你选一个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老师太笨了是吧？那老师啊，一点不好好学习啊，太笨了！哎呀我的妈呀，真服了！您这车今天限号，我昨天开出来的，堵1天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好厉害，真的好厉害！你就是我心中的棉花糖，甜蜜的梦想。一起牵起的双手，谁都不要放，去眺望在远方，细数快乐和希望，张开翅膀，我们自由飞翔。你就没有理想，何必远方？当初的梦怎能遗忘？勇敢是为。哎呀！回头走给坐，我行，坐，我行，立，我行，立，我行。这是高手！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！这太厉害了，这个，哇，这个真厉害，这个。哎呦我的妈！随着。有人。他在哭了。你想想，你在外面流浪，那时候一身疾病，我把你养救回来。当犬学会坐立延缓之后，拿球，手扶着他的下巴，放在他的头上，来，定，好狗，只要狗坐着不动，能把球顶在头上，这个时候你马上把球拿下来，然后赶快进行奖励。大家学会了吗？什么鬼魅传说，什么魑魅魍魉妖魔，只有那无敌自由。阿美，看镜头。好了，别过来了，别的，听不见。哎呀，你就站在那儿吧。我爱你。哎呦我的妈！
大家跟我一起来，哎呀呀，哎呀呀，喝的那个恰恰，哎呀呀，哎呀呀，喝的那个恰。我就出去一会儿，这个鞋咋了？啊，底儿呢？啊，还好意思闻呢？给我闭上你的狗嘴！耶，好好耶，来，好好坐下，啊，两只手啊，两只手啊，两只手，耶，坐下，耶。